现在只能选一款清洁家电，那我觉得选择吸尘器会比较实用一些，因为它不仅可以清洁地面上的一些毛发灰尘，而且它还可以切换成不同的模式，可以清洁床铺沙发，也可以用它来清洁桌面上的一些卫生，还是比较实用的。如果刚好你最近要买吸尘器的话，那么本期视频就能帮助到你了。因为我找亲戚朋友把他们家里的吸尘器拿过来，给大家做一个横侧对比，有便宜的也有贵的，分别是小米的有线吸尘器、有望的大橘、追觅，以及小狗、戴森、德尔玛这几款都是比较热门的吸尘器了。这几款吸尘器的一个体验还有外观都是有很大的区别。就比如说像小米这一款，它是有线的一个设计，平时用起来的话会很受空间的一个限制。而有望跟德尔玛这两款跟普通的吸尘器又有很大的区别，因为它们是自带有基站功能的。这个基站的话，不仅是可以用来充电，而且还能自动集尘。平时每次使用完以后放回基站里面，它都会自动清洁灰尘了，确实是比较方便的。最重要的就是平时吸尘器用完以后摆放在角落，一不小心就容易摔倒。所以这种带有基站的一个吸尘器的话，随便找个角落就可以放了，还是比较方便的。接下来再来看一下吸尘器最重要的核心，还是要能把地面的一个毛发灰尘清洁干净才行。我也测了一下，在地面撒上一些茶叶和面粉来模拟日常的一个清洁环境，可以看到这几款吸尘器都是可以轻松把地面清洁干净的。不过这几款里面，我发现像德尔玛还有追觅就比较容易把垃圾打飞，可能是因为它的一个滚刷转速是比较快的。像小米这一款，平时在清洁的时候会有点漏扫的一个情况，主要是因为它只有吸口没有滚刷。反正这几款吸尘器体验下来，清洁确实是比较 OK 的，没有什么大的一个问题了。接下来再来看一下这几款吸尘器毛发缠绕的一个情况，因为很多小伙伴买吸尘器回去，大多数都要清洁毛发，这几款的话都是可以轻松把地面毛发清洁干净的。不过我们还要看一下它的滚刷有不容易缠绕毛发。整体的一个测试下来，我发现追觅还有小狗这两款会有一些毛发的缠绕，而其他几款都没有头发缠绕，整体体验下来也是比较不错的。像地面上有一些灰尘，我们肉眼是看不见的，所以吸尘器的话有滤光显层的一个照射，可以很好的把地面上的灰尘照出来，这样的话就可以更加深度的清洁地面了。这四款吸尘器的话都是带有滤光显层的一个照射，不过它们的一个照射方式有点不一样。像有望这款是居中的大滤光，照射的话就没有死角了。而其他几款的话都是这种侧面的一个照射，在清洁的时候会出现清洁盲区。像小狗这一款只是普通的一个照明灯，用来补光用的，照不出地面上的灰尘。接下来再来看一下机器的一个重量对比了。像吸尘器平时都是我们手持的，如果机器比较重的话，用的时间稍微久一点的话，就会手臂会酸痛。所以选吸尘器的时候尽量选择比较轻一些的会比较好。我也用称了一下这几款吸尘器的一个重量对比。接下来再来看一下这几款机器操作上面的对比。像小米这款是按压的方式，在使用的时候需要手指一直按着它才能启动。追觅这一款也是这种按压的方式，只要按一下它就会自动开，不需要一直按着。有望这一款的一个操作也是比较方便的，它的一个开关机调节模式都是在扶手上面，只需要单手的话就可以实现操作。而戴森这一款，它的一个开机键是在前面这个地方，它的一个切换模式在顶部这个地方，如果你的手比较小的话，就需要两个手一起操作了。而德尔玛这一款也是一样，它的一个操作的开关机都是在顶部这个地方，平时在操作的时候就需要两个手了。小狗这一款，它的一个开关机以及切换模式都是设在前面这个地方，平时使用的时候就需要两个手协助才行了。像吸尘器，我们清洁完卫生以后，定期还需要给它清洁尘杯。普通的吸尘器在每次清洁尘杯的时候，一不小心就很容易撒到满地都是灰尘，这样的话就很容易造成二次的一个污染了。这几款吸尘器都是这种自己要清洁尘杯的，用起来的话确实是比较麻烦。而德尔玛跟有望都是带有基站功能的，每次用完吸尘器以后放回基站都会进行自动集尘。不过它们的清洁体验还是有很大区别，像德尔玛这一款，每次清洁完以后，它的一个尘杯盖是打开的，还需要我们手动去关闭。而且如果尘杯里面遇到比较大的一个垃圾的话，它有时候吸不进去。而有望这一款的一个集尘是一边刮一边吸，这样的话不仅可以清洁上面的灰尘，而且还可以把缠绕在尘杯上面的毛发给你清洁干净。这样的话就可以实现彻底解放双手了，还是比较不错的。而且有望这一款的一个基站设置的话也是比较合理的，高度刚好单手就可以拿起来。而德尔玛这一款的一个基站是比较高，加上机器也是比较重，要双手才能把它拿下来。这几款吸尘器里面，除了小米以外，其他几款吸尘器的一个配件都是比较齐全的，基本上是可以覆盖家庭的一个日常清洁了。简单再来总结一下这几款吸尘器，我们应该怎么去选会比较合适。如果你想要追求强大的吸力的话，可以选择戴森这一款。这一款最大的缺点就是价格有点贵。如果你想要追求性价比高，然后有基站功能的话，那也可以选择有望这一款了。它这一款是带有基站功能，基站的话不仅可以充电，还能集尘，这样的话就不用自己去倒垃圾了。而且它整体的一个吸力也是比较大，基本上可以满足日常的一个使用了。如果你的预算稍微多一点的话，也可以看一下德尔玛这一款，这一款也是带有自动集尘功能的。或者你只是想要一个简单的吸尘器的话，也可以看一下追觅和小狗这一款。好了，以上就是这几款吸尘器的一个对比测评了。如果你对吸尘器